做这个设计，这是第3代。那他就是在想说，他们那边没有什么机器，然后水也缺乏，一般人民众也不会付得起，每个人家里不一定有那个洗衣机，简易式的洗衣桶，然后你可以直接去装水，装水之后呢，提到家里面这样子，就可以摇手摇式，这边摇了之后，它这个就会开始转，然后里面就可以洗衣服，然后洗完衣服这边水龙头转开之后就可以倒水下来。这只是一个 prototype， 就原型啊。